拥抱着夏天的余温，听风呼啸着穿过记忆里的清晨，手指间留着你的掌纹，合上旧书本，我看见你眼中的心疼。我们纯真的脸庞，幸福的模样还慢慢生长，陪你走过的小巷仿佛还没变样，与你共度的时光将日升点亮，甜蜜的想象。也许等青春都散场，才不辜负一起走过的时光。你学了那么多年的跆拳道，考个体育专业是稳的，为什么一定要学美术呢？你毕业之后，老爸出钱给你开一个跆拳道的道馆，或者你觉得辛苦，咱们一起开一个婚庆公司，一块赚钱，这多好啊！我不想开什么婚庆公司，我就想学室内设计。你这样安排别人的人生，跟徐经理妈妈有什么区别？我怎么？晶晶。你女儿出息了啊，敢摔门了！现在，我女儿变了，是变了，变得敢顶撞咱们了。现在，不是，她变得更加有自己的主见了，更加要强了。你看她这一年变化多大呀？那学习成绩提高了那么多，还有今天，你看看，这用了多少心思啊，花了多少功夫。做这些东西，那不就是为了说服咱们吗？我觉得呀，老许啊，真的，咱也不能让孩子太失望了啊！你就让他试试，这要是失败了，他也就不想了。真失败，他就更难以承受了。你怎么就知道他一定能失败呢？不是我小看咱们晶晶啊，你知道每年参加美术统考有多少人，录取比例是多少吗？比高考还残酷，那才叫千军万马过独木桥啊，家人！咱们晶晶吧，从小就好胜。如果她这一次全身心的投入，我就怕万一她落榜了，她真的就一蹶不振了。到时候再怎么重新站起来参加高考呢？全都完了。对不起了，小猪宝宝。还差一个0呢。真的是啊，我的命好命啊！坚持一下。范指导，哎，哇，晶晶来了啊，好久不见呢。我这不是没什么事儿嘛，就过来看看你。啊，好，大家休息一下。这么久没来，我也挺不好意思的。知道你们忙，好像你们明年就高考了吧？嗯，但是我有在坚持训练。嗯，我看你朋友圈是在招教练。对。但是不巧了，刚刚啊来了一个男孩，各方面实力都挺不错的，所以我就答应他了。范指导，我先回去了啊。许晶晶，高湛，你们相互认识啊？我们同班同学。嘿，那你们班真是人才辈出啊！
那范指导，既然你招到了我，就先走了。既然来了，要不要跟我们一块练练？没有没有，我想想，我还有点事儿，先走了。来，我们集合，快点！许文晶，你是不是也想在暑假打工？我刚跟范指导商量过了，毕竟我经验也不足，咱俩可以一起搭班教学，我的工资分你一半。这不合适吧？跟我你就别客气了。哎呀，我真是谢谢你了，高湛，你帮了我大忙了。不过你为什么要打工？是这样的，我想报考设计专业，但是呢得通过美术统考，所以我打算在假期报一个美术班。你爸妈不同意。哎，你呢？你为什么来打工啊？其实咱俩情况差不多。我想攒一笔钱做近视眼手术。可是为什么你做手术要自己花钱啊？我跟你说了，你能替我保密吗？其实我想上北京，就是为了考公安大学。你想像你爸一样当个警察？不过我妈肯定不会同意的。本来我爸就是殉职，他都有应激反应了。所以你想自己赚钱？就跟你自己挣钱交学费一样。哦，对了，那你把工资分我一半，你剩下的钱还够做手术吗？刚刚范指导说了，如果我们教学效果不错的话，暑假还会再开一个少儿班，我的钱可以补回来。高湛，谢谢你。合作愉快。周老师，我有件事儿想跟您商量一下。你说吧。就是关于学费的问题啊，这个学费不能再便宜了，所有的孩子来了都是这个价格。不是，我的意思是说，学费能不能按天结算？按天？你是有什么情况吗？因为我家里……老师，晶晶家里条件不是很好。对，我家里条件一般，所以老师您能不能通融一下？可是我们这一直都是一次性结清的呀。哎呀，老师，你就帮帮晶晶吧，她真的很喜欢美术。要不这样吧，我先给你报上名，前5天呢你按天结，这5天呢你也看看自己适不适合学美术。如果你还想学的话，就一次性结清。可以，谢谢周老师。你要教跆拳道了？我已经跟同学说好了，我们俩搭班上课，周末我就去。我也没有别的意思，我就是想告诉你们，学费的事儿我自己可以解决。你别理他，别理他，静静，你吃饭，你吃饭。你教跆拳道的这点钱，不够交学费的吧？没事，妈，你放心，我自己能解决。我就是想给他看看我的决心。吃饭。你最近养伤都养胖了啊，要控制控制饮食啊。啊，对了，我给你找了考前班的赵老师，据说这个老师啊，他辅导的孩子好多都考进舞蹈学院了，这个暑假你就去他那上课。孩子这伤刚好，你让他再养养不行吗？哪有那么多时间啊？就是因为这个伤，别人都进步了，他还在这原地踏步呢。要我说啊，那个什么创新论文班，你也没必要去了，有这时间还不如在家多练练动作呢。那万一我艺考失败了？失败就失败了，没关系，明年再来啊。不是怎么说话的？有这么教育孩子的吗？你还没考呢就想着失败，你这怎么能考好啊？妈，
我一定要考舞蹈学院吗？徐静静，你知不知道你从小到大，妈妈为了培养你跳芭蕾舞，投入了多少精力和金钱吗？你知道我费了多大的劲儿才肯让赵老师收你吗？人家平时只收舞蹈学院附中的孩子，像你这种土高生，平时连看都不多看一眼的。你这么说，我真的很寒心。好了，妈，我知道了，我会去的。想通了？我想不通，但我忍心看他那样吗？让他学吧，大不了啊，复读1年。别换台呀！我这我钱都给了，我都不能看我喜欢看的节目。不换了。喜欢的东西嘛，就算是失败了，他也得拼一拼呢。我觉得晶晶她就是这么想的。不是你根本……行了，就这样吧。那什么，你别跟他说这钱是我给的啊，我的立场不可能改变。喂，干嘛？今天是不是要去美术班了？你不也要上那什么小作文班吗？那是科技论文班啊，都一样。哎，你猜我在打工的地方碰见谁了？谁啊？高湛，我们俩现在一起搭班教小朋友练跆拳道。等会儿，你暑假要和高湛一起当打工人了？啊，不过我觉得我现在跟他在一起没有那么尴尬。哎，不可能！你要时刻记住，他可是看过你变态笔记的人。那他还是在天台跟我表白的人呢。那严格意义上不叫表白，他就是在天台上跟你说想和你一起去北京上大学，又没说别的。我觉得北京大学挺好的。北京不适合你，北京堵车，而且人多，生活节奏快。是吗？晶晶，吃早饭了。哎，来了。不跟你说了啊，我吃早饭，拜拜。这么丰盛啊！你爸做的，没食欲。那，别跟自己的胃过不去。给，这又是什么意思啊？学费啊。你不是今天开学了吗？怎么了？你又不想学了？这也是我爸给的？没有，妈瞒着你爸给的。啊！我就知道我是你亲生的。好了好了，快吃饭吧。你放心，我以后赚钱肯定会慢慢还给你的。还什么呀？不用你还，你只要好好学习，别3分钟热度一过就又不想学了就行。不会的，这次我一定努力学，我会为我自己的选择负责的。但是一码归一码，这个钱呢，等我发工资一定要还给你，因为你挣钱也不容易。我的晶晶长大了。
观察过了，门口有3家便利店、2家快餐店、1家麻辣烫店、1家披萨店。观察的还挺仔细。那当然。这样吧，如果一会儿我下课早的话呢，我就先买完吃的，然后去隔壁找你，怎么样？你也可以去后面小花园等我，风景好。小花园？有吗？还有小花园？把这儿当度假村呢。这谁呀？秦老师好。嗯，好。你运气也太好了，居然摊上 Snape 了。没想到他教基础班。祝你好运吧，静静。有那么可怕吗？张长安，不是吧？比他再可怕100倍。上课，我先走了。对，哎，门口那个脚底下抹胶水了，进不进来啊？不进来关门了。你在看什么啊？没什么。跟你商量个事儿呗。我这个假期报了街舞工作室，有时候可能要早退，你到时候帮我跟老师打个掩护。这事你妈知道吗？当然不知道，所以靠你了，康导。我知道了。你最近都没怎么上豆瓣啊？上次我给你发消息，你也没回。我最近太忙了，那小组平时也不怎么管，管理员我都给别人了。哦。这个明暗对比不好。继续画呀。老师，你在这看着我，我有点紧张。来，大家停一下，来欣赏一下这幅大作。不用吧？透视一塌糊涂就不说了，连最基本的明暗调子也没画出来。你尊姓大名啊？许晶晶。今年参加统考啊？那半年后就要上战场了，现在还好意思画成这样？不是老师，我是新来的，我以前没学过。没学过是借口吗？没学过是借口吗？统考的时候，你能不能跟阅卷老师说，老师我没有学过，能不能网开一面，手下留个情？我知道在座有很多没有学过的同学，你们起跑就已经比别人慢了。你们有没有想过，半年之后，你们怎么和已经学了几年、10几年的同学站在同一条赛道上比赛？这里不是少年宫，也不是兴趣班，大家来到我这儿就要做好心理准备，没有借口，没有休息，不能有丝毫松懈。画笔是创造美好的，不是制造垃圾的。重画。来了。怎么了？怎么不去换衣服？我想歇会儿，从集训班到这儿1个小时。今天集训班上得怎么样？
别提了，我们班有个老师特别凶，叫斯内普。我觉得他就是反社会人格，以折磨人为乐趣。没这么严重吧？怎么不严重啊？他居然把我画撕了。为什么？是不是因为你画的不好啊？他还说了，我们到了集训班以后没有休息，上课画画，下课还要开大会，然后总结一下自己画的画哪里不对。我说漏了吧，还要挨骂。那我刚去，我哪知道呀？这不是变态吗？你还没回答我呢，是不是因为你画的不好啊？是，行了吧？我觉得这老师对你们还挺负责的，至少对你来说不是什么坏事。那他负责，他不会好好说话吗？干嘛讽刺人啊？这只是方式方法的问题。不行了，我不跟你说了，人呢？我去换衣服了。我是不是又说错话了？这家餐厅挺好吃的，是吧？就是太贵了，干嘛来这么贵的地方吃饭？贵怕什么的呀？没事没事，就当提前过七夕了嘛。你怎么出那么多汗啊？你是不舒服啊？有点紧张。花儿，你看咱们认识也快2年了，认识你是我幸运的是我最重要的小幸运。爱上你，是我。行了，老倪，别说了。对不起，是我真的是背了好几遍，然后这一紧张就忘了。花儿，我们认识也快2年了。老倪，是我咱们事情缓一缓吧。缓一缓是什么意思啊？就是你和我之间，先分开一段时间吧。分开？为什么呀？是高湛，是不是？是我的问题，我的问题。花儿啊，我哪儿做错了？你跟我说行吗？你没有错，老倪，你是个好人。问题都出在我身上，对不起，老倪。花儿，高湛，你真跟我妈求婚了？求了呗，被拒绝了。高湛，是不是你跟你妈又说？我发誓，这次真不关我的事儿。那为什么，那他会拒绝我呢？你说，他说你都没提过你，提都不提我了，所以我也不知道你们。你说为什么呀？啊，为什么突然就要跟我说分手呢？你说，你没做什么对不起我妈的事儿吧？我妈的嗅觉可是很灵敏的。我绝对没有啊！你说我的人品你还不了解吗？不太了解。高湛呐，那天在家里咱俩算是结盟了吧？啊，也不到结盟的地步吧。好，行。叔叔这次来找你，就是想请你帮我个忙，就是你回家问问你妈，到底是为什么呀？啊？行，我也知道有点为难你，那你忙吧，我先走了。
音，为什么呀？这是。这高湛，你简直太厉害了吧？怎么能跟 Snape 站在一边呢？想不通。怎么想起给我打电话了？回家路上闲得无聊呗。高湛没在你身边吗？我刚要跟你说他，我跟你说他今天简直太厉害了。知道为什么？是许晶晶，晚上吃什么你定就行了。我跟你吃什么我都开心。喂，不好意思啊，是徐静静。他问我晚上吃什么。你说，高湛怎么了？哪儿厉害了？没事没事，我要跟你说的就是，我觉得他今天穿道服简直太帅了。你跟徐静静去吃饭吧，我也要跟高湛吃饭去了啊。好了，拜拜。他们俩居然发展这么快！送你了。没想到你还挺能吃。服务员，再来3屉包子。想不到你也喜欢吃牛肉大葱的包子，开心。散发着桃子清香的傍晚。哎，这小姑娘怎么老是鬼鬼祟祟的跟着我们干嘛？饭后散个步还胖到非要我们买花的老奶奶。哪家 KTV 音质好啊？好久没蹦迪了，动次打次，动次打次。我到底在干嘛？妈，你还没睡？没有，我就睡。你怎么还不睡啊？哦，我出来喝口水。有事儿啊？妈，你跟倪叔叔怎么了？没怎么呀，大人的事情小孩管那么多。你不是说跟倪叔叔在一起挺开心的吗？为什么要跟他分手？我跟倪叔叔分开，你不开心啊？哎，妈，这事儿你可不能赖我头上。你现在跟倪叔叔在一起，我可一点都不反对。我甚至觉得倪叔叔这个人还挺好的。真想知道啊？嗯。马上就高3了，高3是最关键的一年。之前是我太自私了，所以我现在不希望有任何事情来影响你考大学。你跟倪叔叔在一起能影响我什么？如果咱们跟倪叔叔生活在一起，重新组成一个家庭，你能习惯吗？
能啊，我都忍大鹏2年了。组成一个新的家庭，并不是你想的那么简单，各个方面都需要磨合。万一生活在一起相处不来，到时候怎么办？难不成把所有时间都浪费在解决家庭矛盾上啊？妈，咱现在抛开这所有的一切都先不谈了，你就直接告诉我，现在还喜不喜欢倪叔叔？好了，时间不早了啊，早点休息，明天还要早起。可是，别可是了，你的意思妈都知道。我再想一想。接下来呢，咱们看一下第8步哈。第8步呢，我们就要对论文呢从技术上进行规范化的检查和调整了。那下面呢就是论文的选题，怎么选呢？我们有2点，第一个选题的大小，第二个选题的价值。这个大小怎么看呢？先看它的范围哈。咱们写这个论文，也就是论题涉及内容的广度，确定题目的大小。每位同学呢要根据自己的写作能力而定。有时候题目过大，重点不易把握。好好上课，别看手机了。早。哎，来了。昨天下课没跟你打招呼就先走了，不好意思。嗨，没事儿。因为大鹏他爸过来找我，说我妈要跟他分手。分手？为什么呀？那你跟你妈妈聊了吗？聊了，听他的意思，主要是怕影响我高考。就这？嗯。我也挺不理解的，感觉我要不考个什么清华北大，都对不起他的自我牺牲。那你现在打算怎么办呢？该说的我都说过了。可是这对大鹏他爸也太不公平了。要是我真考上公安大学，4年都得留在北京读书。其实我还挺希望能有个人在我不在的时候照顾我妈的。我这么想是不是有点太自私了？不会，你是他儿子，你这样想很正常。真的？我觉得你现在就应该跟大鹏他爸站在一个阵线上，然后劝你妈妈跟他复合。你愿意帮我吗？倪叔叔，大致情况呢，我在信息里都跟你说了。是。但是呢，我觉得你妈说的是有道理的。你看你啊，跟我们家鹏鹏不一样，你是要奔着清华北大去的。不是，你唠你那捎上我干嘛呀？不是，那你叔叔，叫你啊，你说。但是我觉得，你应该去跟我妈再好好聊聊，不要因为这种事而分手。我不可能因为你们在一起而影响高考的。高湛，你真是这么想的？高考是我自己的事情，跟你们在不在一起没有关系。那个求婚的事儿，我觉得呢，最重要的就是真诚。首先呢，你要跟我妈好好求一个婚，就跟电视剧里一样。在我家楼下摆一圈爱心蜡烛，然后在中间铺上玫瑰。您会弹吉他吗？你要是会弹吉他的话，你就一边弹一边唱。等一下听，我有点听不下去了啊！你那什么电视剧情节呀，太土了吧！土
吗？不土吗？我觉得还挺浪漫的。你这种钢铁直男啊，就应该一辈子单身。不是徐晶晶，那你说说，女的都喜欢什么样的球？首先，我们要先分析人物特质。阿姨是什么？杂志社的主编，文化人，所以她一定喜欢那种别致的、简约的。她最讨厌那种花里胡哨的。那要是一点形式感都没有，是不是太寒酸了呀？不是，但是我觉得高湛说的一点是对的，就是一定要真诚。晶晶，不怕你笑话，叔叔啊，就差点把这个心掏出来给他了。阿姨现在的顾虑呢，就是怕你们俩在一起之后，会影响高湛和大鹏的学习。对。那我们就用实际证明啊，打消他的疑虑。不是，那你怎么证明？你说具体点。对，具体点，具体点。我有办法了。那个，你今天去上课的时候，那司内部没找你麻烦吧？今天倒没有。那就好。你那个房间设计的怎么样了？我给你看看我的大作。怎么样？还可以。那个，特别好看。得了吧，你这有点假了呀。哎，不过你那直男审美呀，也可以忽略不计。对，我确实也没什么审美。那你觉得许静静怎么样？还可以吧。还可以，人家可是校花哎，我看你一定是近视眼看不清，我劝你赶紧做个手术吧。可是我觉得你好看，你不光好看，还幽默、善良。别说了。对不起啊，我嘴笨。不是，我不是说你嘴笨的意思。晶晶，要不咱俩一起考北京的大学吧？我查过了，北京有很多很好的美术学院。今天谢谢你。没事的。许哥，求婚就靠你了。啥？要求婚了？你跟高湛真的要当兄弟了？恭喜啊！什么情况？高湛家里事都要拉着许晶晶，不行，不能再等了。晶晶，有一件我藏在心里很久的事情，我必须要告诉你。姓许的，我跟你说一事儿啊！跟你说完这事儿之后，他会不会踹死我呀？哎呦，黑哥，你知道一直以来我真正的网友到底是谁吗？康伟，你跟我说实话，你是不是觉得我跟正常人不太一样？不挺正常的吗？可是我觉得我不太正常。跟女孩在一起的时候，我总是不知道该说什么，该做什么。你说许晶晶啊？昨天我跟她说，北京也有很多不错的美术学院，她好像很不高兴。然后呢？然后她就走了。哦，所以你在电话里说10万火急的事儿是这事儿啊？你知不知道我还有一个更重要的事儿需要去做呀？对不起啊，那我是不是耽误你时间了？要不这样，那你现在去忙。算了，我既然来了，我就跟你多说2嘴啊。你不是让我帮你复盘一下吗？昨天在咖啡厅的时候，许晶晶跟你说她有点冷，是吧？是。你怎么说的？我说你是不是感觉脚冷？她说是。我就说这是因为冷空气下沉所导致的。
我服了呀！你就不会让那服务员把那个空调调高一点吗？对呀，我怎么没想过？老高，我懂你。可是我不懂，我发现我好像一点都不懂女生，每次跟他们聊着聊着，就会被他们嫌弃。但是我觉得你好像挺懂女生，你说，如果美术老师的事儿换作是你，你会怎么做？反正我不会说那个老师好话，那说他好话不就反对许宁宁了吗？可是我觉得，重点不是你觉得，是他觉得。朋友是干嘛用的？朋友就是一起犯花痴，一起说别人坏话，一起不讲道理的同盟，你懂吗？要是我的话，我跟他一块骂，我骂比他还狠。什么斯内普啊，我看那是伏地魔，就是灭霸威震天。这行吗？这当然不是啦。你先让他把这口恶气出完喽，当他恢复这个理智之后，你再把你自己真实的想法跟他娓娓道来。这个时候他能听进去就听了，但是你得学会察言观色啊。但凡这个时候他有一点听不进去了，你立马掉过头来接着骂，懂了吗？哦，还得消化消化。我也跟着骂，他不懂，我再接着骂。哎，老高，你不是都在天台上跟他喊话了吗？他什么态度？他没回答我，要不要跟我一起去北京上大学？不过我可以等。老高啊，其实有时候感情这事儿不能强求。你没准现在许晶晶就想踏踏实实好好备考呢。可是我现在满脑子里面想的都是他，只要一天不见到他，我就浑身难受。而且我也不再想当什么钢铁直男了，我想变得跟你一样。康师傅，你再教我两招。这知识啊，他学多了就学杂了。我不怕。哎，怎么了？你最近这情绪波动有点大呀。爸，哎，我是不是特怂啊？这是哪一出？哎，其实也没什么。什么就把话说一半？说。哎，是这样。今天啊，有人非要拜我为师，他想让我帮他解道题。然后呢？我本来不想教他的，我觉得这道题就是为我量身而制的，只有我知道这个题的答案。哦，我今天啊，本来是有机会要解开这道题的，但是我最后没敢。你怕什么呀？我就怕我心里的这个答案和他这个习题册最后那页的答案不一样，我怕我理解错这道题了。那就再审审题，再多想一想。有的时候得到一个答案，还是需要很长时间的。爸，你不知道我之前啊，我从来没见过这么难解的题。那是因为之前的题对你来说都不重要。你有没有读过这样一句话？爱是想要触碰你收回来的手。爸爸，我说的是题，我说的也是题啊。这个题跟爱它沾什么边啊？我说作文题啊。你想哪儿去了？你这哦，吃饭吃作文题呀！哎，
不是，我说的是数学题。哦，糖糖，跟周天说前3章重新写啊，让他走小七。好的，主编。小齐，其他作者的稿子给我催一下啊。收到。喂，哪位？喂，阿姨，高湛和大胖又打起来了。午夜的路灯像繁星眨着眼，校门口球场我们转过几圈，珍藏着对方有关梦的宣言，没发现你就住在里面。当我的洒脱因你变得欠缺，没学会成全，所以辗转纠结。短短的青春，没计划的告别，却发现你从来没走远。时光里，我们彼此约定，人潮人海里。